大家好，欢迎来到36980。今天给大家录一首神曲啊，叫做《诗刀斩》啊。对面这个美女是我这次的搭档，她叫那个什么可晨啊，就是因为挺那个可心啊，我不好意思，文化水平低，读错字了。就是那个，她也是因为挺漂亮、挺温柔的妹子，她直播间 ID 在她那个上方的啊，喜欢她可以关注她。完了之后觉得杨叔喊的不错呢，也可以帮杨叔转发点赞啊，谢谢大家啊。话不多说，开始了。DJ 没啥歌呀，捏碎苍龙胆，打翻孟婆碗，再回石刀斩，一首石刀斩送给大家。带我的人气过百万，兄弟依旧身旁伴，把这天下打到散，留我那辉煌使人看。主战我便无情，23剑逆天行，只为配得起我的名，把这天下全带领。拿刀我再紧握，王者出征蛟龙卧，再握把这黄城破，定要夺下苍龙座。冲锋我战到灰，嗜血屠魔尸骨堆，再回我向前追，杀神杀魔杀天威，一刀我斩平俗，杀人天下谁不服，再不服我全铲除，让这世人为我奴。亮刀我斩天骄，杀气弥漫冲云霄，寒雷挥我血染飘，灭我世人再燃烧。三刀我斩定神，杀尽天下厉鬼魂，杀尽神天下小人，才能弥补我伤痕。四刀我斩将军，夺下耀眼的功勋，用我一生再次逼我喊最强大声音。五刀我斩元帅，这一生我从未败，扔下情我断了爱，只因不想留下债。六刀我斩人皇，霸气浴血名声扬，凡心所事一人靠，我杀尽天下又何妨。七刀我斩厉鬼，看清世人的虚伪，杀天杀地不曾悔，再次挥刀杀向北。一刀我斩真你们的灵魂，笑看天下千万分，从此不会再沉沦。六刀我斩苍天，为他女子死一边，杀人天地在阴间，今日我本化为仙。最后一刀已挥出，让这天下为我哭，不再只是一介草夫，实了把这天下主。我望着眼前这一切，刀刀斩出天地裂，斩断苍天破三界，挥手把这天地灭。直到挥出放手搏，一生为把江山夺，千万鬼神奈我何，那么不成魔我便成佛。再次感谢对面这位可心美女的支持，感谢大家对杨叔的支持。